先来一块巧克力千层。Hello， 抹茶小甜品，抹茶提拉米苏，看着很软。抹茶泡芙，
我的妈呀！哦，这什么玩意儿？不用看。哦，孩子，这杏仁加在里面好怪的味道。这闻着应该没问题了。这下面变的居然是跟五仁一样的味道。要嚼要嚼。不过这个没有怪味儿，像它那个直接有个怪味儿。虽然五仁味不是我很喜欢的，这是没有怪味儿还行。好，这安排是奶油小甜点，漂亮小蛋糕。哇塞！
好，今天吃的是抹茶小甜品，先来一个抹茶生巧小蛋糕。这个小蛋糕，哇塞，抹茶茉莉千层，